然后他们从此幸福快乐的在一起。好好睡哦，宝贝。他真是可爱，我得小声一点才行。什么声音啊？妈咪？Hello。谁需要刀啊？简直像在天堂一样。还要……哦，不是看起来那样的。妈，又来了。你需要这个啦。把水瓶从饮水机上拿下来，然后把能多益加进去。应该好了。把水瓶放回饮水机上。妈，你在流口水哎！把饮水机反过来，放一小块面包在下面，然后按一下。好吃的零食，而且干干净净。飞机来喽！你别闹了。对不起，妈妈。真是个好东西。妈，我们得谈谈你的能多益饮啊。薯条很棒，但我还超级饿。这里有东西吗？哦，冰箱。就知道，来我这儿。我要全吃掉。嗷！这东西真硬哎，一定是冰太久了，跟石头一样。你有汉堡吗？谢啦。哦，这会把我牙弄掉哎！看我这招。想让冷汉堡变软吗？先让它湿润，再放进烤箱。我已经预热了，等就好了，大概5分钟。汉堡时间到，应该温热又松软了。你看看，Olivia， 那是我的，记得吗？饼干好喽！啊，让这些饼干冷却一下吧。它们看起来超棒，兰娜，看起来很不错。但可能还需要点糖霜，只是有点糊味，没差吧？来吧，好像怪怪的。啊，天哪！真的能这样踢掉瓶盖吗？哇，我也行吗？只有一个方法能知道喽。来试试看吧。耶！哦，那是什么？这是哪来的呢？你错过了，我做了踢瓶盖挑战，这可以给我吗？先把它弄热，这样就能把棍子刺过去，剪掉尾端就有个喷嘴喽。既然我都拿了瓶盖，就把瓶子一起给我吧。在里面装满糖霜，装满后把盖子盖回去。真是回收好技巧啊！来看看有没有用吧。耶，挤出来的效果很棒呢，完全没有难看的失误。整个美的舍不得吃啊！瞧这些超赞的设计。
想在家里放糖果吗？那你最好找个好的藏匿点哦。没人会怀疑沙发，对吧？好哎，我看到贝拉拿糖果进来，一定很接近了，就知道来我这儿，好吃。只是晃晃没有把糖放进我的抽屉哦，肯定闻到这里有糖，会在哪里呢？这桌子是空的吧 ？Hello， 甜美小东西，耶！厨房会太明显吗？那橱柜呢 ？Hello， 这样也不行。我要怎么藏这些啊？要拿美乃滋怎么办？其实这还蛮不错的。想要藏糖果吗？拿个美乃滋罐，像这种，挖空，在里面喷漆。好了，这样里面什么都看不到，完美。别忘了盖子哦，这招式很棒吧？待会见喽，糖果。莉莉来了，我闻到巧克力味吗？味道很淡，讯号不太清楚。讨厌鬼！也许在冰箱，没看到哎，只有无聊的杂货。你赢了战役，没赢战争，真不敢相信，这真的有用！小家伙们，收好哦！爸妈不在家，就是玩乐时间。我划船出去了，你看。嗨，派对咖 ，Claire， 请进。这算食物吗？我准备好要嗨了。哈？走过来，让我好饿哦。好啊。Hello， 这是啥？我出门都一定会带它。箱子是空的。哦，它应该是在这里啦。快乐时光，我花园的新鲜香菜，风味浓郁。女士们，我什么也没带。可以进来吗？当然，尽兴玩哦。这派对还真是有劲哎，连零食也没有，真懂分享哦。我觉得这花可以吃哎，我们怎么办？当然，怎么把气炸锅忘了呢？好，看看这些美食，薯条很不错哦。我们需要蛋白质。有了，有什么有起司的吗？赶快动手吧！油酱够吗？不用那桶啦，只要1茶匙。Hannah， 少油等于少热量，零食比较健康。待会儿见，各位。这个煮起来也很快，不用一下子，酥酥的薯条就到手。接下来做马芝拉条，这不是炸的，你信吗？有客人记得吗？鸡翅谁要？放进你最爱的腌料，直接放进气炸锅。空间够放很多，也不用一堆油，完美的无罪恶感零食。来吃吧，朋友们！看起来美味哦，而且不用1小时就全部做完。你们是叫外卖吗？给我鸡翅，
而且又酥又脆耶！这马吉拉条很夸张吧？就像餐厅的哎，还不会油腻腻。热的香酥薯条最赞，大家现在都开心了，派对得救了。现在9点半了吗？这些全部都要撤掉。谢了，很快擦一下。Olivia， 拿出去，带出场吗？进美味的第一次约会，你疯了啊！外面的垃圾桶啦！这只要很快冲一下，篮子像这样弹出来，像平常洗碗一样洗，甚至可以进洗碗机。然后大篮子，这是不粘锅涂层材料，清洁超轻松。只要把这东西塞回去就好了，简单。他们回来了，孩子们，妈！哦，大自然在呼唤呢，拜了。真是好险！谢啦，小家伙。干贝真是个烂点子。哪里不太一样？今天真累，我水一定要喝足。暂时够了。我好饿哦，只靠水是不行的。可是我本来要节食，他居然真的把冰箱贴起来。我要是拿零食，他肯定会念我。你知道吗？我还是要拿，只是我得偷偷摸摸。等等，我鞋脏脏的，他肯定知道我来过。也许我从这边碰得到冰箱，再一点点。这样没用，肯定有什么办法。不行，球拍没帮助。我还有什么啊？挖进，没用。绵绵，嘿耶，绵绵，这应该可以。好，只要打开。我需要它的粘性，然后最重要的步骤，把它粘在我鞋底。完美，它看不到我的脚印了。我好聪明，这是我最棒的点子了吧？帮自己偷拿个零食。哦耶，这样就对了。终于到午餐时间了。我想这个三明治想好几个小时了，我能一整天狂吃它，再一点没关系吧？好了，准备好了，小美味，让我好好大吃特吃喽！嘿，你该包在里面的，我讨厌黏 T 的。天哪，我忘了还有面包在烤。若你讨厌三明治内馅跑出来的话，就试试这小技巧吧。像平常那样涂抹酱，然后放上第2块面包，把边边剪掉，用叉子沿着边边按压，用力压没关系。拿起你的小面包，放入烤面包机中，烤好了后，让它冷却1分钟，再从中间切开，这样就好了。不会跑出来的内馅就是好。睡得真饱。这是新的吗？希望还有牛奶。再来找个大碗公来装，或是任何能用的碗。天哪，没有碗要怎么吃麦片啊？看来早餐不用吃了，除非我能想到个新方法。
或者办法就在这盒子上。先从盒子底部穿个洞，然后小心的将盒子封面剪下，然后一样画葫芦剪下麦片袋子，倒入牛奶。你有一个特别的碗了，终于能开始吃了。哇，这样还能吃啊 ，Vicky？ 可以一起吃吗？谁说一定要有碗？好啊，意大利面立够久了，都进锅里去。哦，还少了一点东西。看看这美味的起司和番茄。住手！把手从起司上拿开。你出去就好。我可能可以用那个做点什么。喂，滤网，你跟我来。好，我拿到滤网。再来需要新鲜植物，新鲜意思就是假的，插进洞里。只要全插满，看起来很不错哦。好了，好，番茄切好了，只需要保持安静，像盆栽一样。起司在那，我的机会来了。然后策略性撤退，偷偷溜走。哦，起司不见了，去哪儿了？等等，那是什么啊？应该只是盆栽，我得找出起司。耶，盆栽伪装成功了。好好吃哦。小心那刀子呀，贝欧拉！天哪，这超难削。架子做好喽。嘿，介意我吃快吗？说不定我能来钻个苹果哟。哇哦！把那削皮器给我，帮削皮加速下如何呢？瞧转得多快！在你注意到之前，整个苹果就都削好喽。看起来很不错吧？这个小技巧省了1小时时间呢。苹果和肉桂是我最爱的组合，特别是用来烤东西的时候，只要加点牛奶。哦，不好意思哦，这壶刚泡好的咖啡正在呼唤我，别管我，我正在搅拌，或者是说快速搅拌。哎呀，咖啡机真会喷呐！该怎么清理呢？太烫了，碰不得。咦，似乎还能做别的，可以用来煎松饼。谁能想到呢？而且还很好吃。好，拿油给我，我们来加大火力。没想到咖啡机那么多功能，大家都会爱迷你松饼吧？哇，看看这块煎的，该翻面喽。不错，可以快点吗？已经饿了。好，这块差不多好了。我们煎了好几块在这里，我已经在流口水了。还用你说？谢啦，我们快开动吧。这些松饼看起来有点小。哦，天哪，没想到那么正点。洋芋片和电视是最佳搭档，是不是？这个节目好蠢，我要换个频道。遥控器到哪里去啦？怎么跑到那里了？看来必须要从沙发上起来了。哦，我超爱看这种黑白影片。好奇怪的声音，那是什么？索菲亚，你的屁股坐在我的洋芋片上了！天哪，好像只剩下半袋了。现在洋芋片成了一堆碎屑，不好意思，维基，我不知道沙发上放着一袋洋芋片。哎呀，显然维基是生气了，希望能设法把这些洋芋片复原，还给维基。
把红洋葱、香菜、番茄和起司切碎，连同几颗蛋一起放入袋子中。把包装袋折好后，摇晃袋子，让所有东西混合在一起，然后将袋子放入一锅煮沸的开水中。大约10分钟后，用夹钳把包装袋夹出来，小心不要烫伤自己。当袋子冷却一些后，把里面的东西倒在砧板上，把食物切成正方体的形状，就像这样，然后插入牙签，以方便拿取。哦，来点番茄酱吗？好主意！马上你就要期待自己的洋芋片也被压碎了。维基，你的零食做好了，快来试试看！这些美食马上就会把你紧皱的眉头舒展开了。快来尝尝，看起来很有趣。我的天哪，我从没吃过这么好吃的东西！居然拿到最后的蛋糕，希望他喜欢。有听到吗？别管了，我差点忘了，派对帽完美的收尾点缀，可爱吧？贴心的细节真的会塑造派对气氛。汽水好喽，快完工了哦！这里看起来好棒哦。还有一样，最好先来点蜡烛。你听到他来了，我们快走。不，这边蛋糕，我欠下一块。怎么了吗？这都是给我的。生日快乐！哇哦，汤匙，杯子里的蛋糕真特别，你们好有创意哦！嘿嘿，对，干杯！原来杯子装蛋糕很夯。要来点杯子蛋糕吗？我来试一个吧，应该没有毒吧？我可以一口吃下吗？Vicky， 希望你不会噎死。在 Vicky 吃杯子蛋糕时，千万别惹她，太好吃了，而且甜度适中。哪里好笑吗？我吃到脸上了吗？哦，沾到糖霜了呀！谢谢提醒啊。为何吃杯子蛋糕总沾得满嘴都是？我想我有办法。这么一般，杯子蛋糕就变成三明治了，这样就比较不会沾到糖霜了，而且一样很好吃。这方法超棒，贝拉！轻轻剥开，合上，吃三明治了。哇，天哪，这真是太美味了！进美味的蛋糕。午后甜点的时间到啦，起司吐司怎么样？把吐司放入烤面包机中，马上就好啦。哦，这次时间怎么这样长？好吧，现在绝对应该烤好了。或许吐司被卡在里面了。嘿，吐司，你在里面还好吗？到底怎么回事？发生什么了，维基？我正在查看我的吐司怎么还没有烤好，突然我听到一声巨响。天哪，我真高兴你没事。但我们的烤面包机坏了，我还饿着呢。或许我们现在并不需要新买一个烤面包机。把你喜欢的吐司放在铝箔纸上，放上你最爱的起司，然后再放一片吐司，把铝箔纸折好，把三明治完全包裹起来。完成后，把电熨斗压在铝箔纸上，然后翻转铝箔纸，在另一面重复同样的操作。要在铝箔纸稍作冷却后再碰它哦。好啦，时间到了，快看，完美的烤起司吐司。最好在冷却之前把吐司切成2半。现在让我们开始享用美味吧。哇，就应该是这样。维基，你的点心好啦，你先尝尝看。哇，索菲亚，你这次可帮了大忙哦。我要用这顿美味晚餐让大家惊艳万分，重点都在新鲜材料。
已经有鸡的味道了，好好吃哦，比我想的干一点，味道应该还可以，我应该能搞定。计时器怎么没有响啊？啊，你整我吗，笨闹钟！我要赶快响。有了，我太神了 ！Hello， 我想订餐，谢谢，感谢。啊，好快，谢谢你哦。啊，比我的香多了，这很美吧？放上我的盘子，就像我做的一样。客人，有东西很香，给我的，我自己做的，很烫，小心哦。有点乱哦，可以这么说，我觉得够了，但是很好吃。嘿，我教你一招，好没？拿片玉米饼，像这样切半边，每一区放不同的东西，可以是配料或是佐料。然后像这样折1/4，一次一区，最后一个，完美，完全不会溢出来。拿去，很好吃吧？吃taco饼再也不同了。能多一涂面包，还有更好的吗？加点糖更上一层楼，巧克力没得嫌多的。哦耶！夹成三明治。好甜哦，史上最棒的了。但我还有空间装。Lily， 我说糖果怎么样啊？一次一个。来点蔬菜吧。爸爸不要，这对你很好。你还在长，知道吗？你会感谢我的，我可不确定。嘿，感觉像兔子还什么的。爸爸不知道我的秘密宝库。哈哈，糖果，感觉不对，我怎么能被它影响啊？或许我可以妥协。我有点子了，拿一片面包，用杯子做个洞，有点像饼干成型模具。这一条重复做几天，再把糖果倒进去，这是完美藏匿点，别忘了最上面。它回来了，好吃多了吧？味道像土，好饿。还好我有这个，这是我所谓的健康饮食。